你来了，校长叫我来的，安慰一下你受伤的小心灵。哎呀，要是有评选年度最倒霉的人，我肯定能金榜题名。我以为那件大衣是你的呢，怎么突然变成明桥的了？那件衣服本来就是明桥的，我今天拿来穿了一下，谁知道这么巧呢？ 没想到，影帝也有这么沮丧的时候。在我心里，你一直都是自信满满的。是，我是自信，但是我那点自信在你面前就不好用了。明乔跟我说了，今天晚上的烟花很美。再美。 可惜你没有看到，我看到了，真的，我在心里看到了，谢谢你。 我也许演技一流，但是我在爱的人面前没有演技，所有的一切都是真情流露。如果说过去我是以太傅的身份爱上了你，但这一次我以慕亭州的身份再次爱上了你。 或许这就是命中注定，注定每一次我都会遇见你，爱上你。我过去伤害过你，我也知道我不会说话，情商低，不讨女孩子欢心，但是我愿意为你去做改变，愿意一直等你。 接受我的那一天，一定会好好考虑的。